我可以接受被死亡分开，但是我真的不能接受被胆怯分开。我跟你说，你别想甩开我。你来干嘛？我来看看老夫啊。哟，你们都这么熟了，背着我偷偷来看他。你跟他说什么了？谁说他跟你提分手了？是，那是他的决定，不是我的。这么做值得吗？哥，你知道我的，在我这儿没什么值不值得。说的分手，我不接受。黄一梅，你又要说你不配了是吗？傅佳明，你怎么这么懦弱？你又不是明天死，你怕什么？我可以接受被死亡分开，但是我真的不能接受被胆怯分开。我跟你说，你别想甩开我。你也别想当懦夫。夜色一样肆意生长，吹醒一束阳光，爱与理想跟着风不断碰撞。世界浩荡，也曾迷茫，不知前路方向。你像长夜星光，慢慢地将我点亮。平凡的伟大的都是生活，你和我太